我错在哪里？告诉我啊，我可以改。我的错不可修补吗？让你很伤心吗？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为何不能回到以前？我抱歉，我闯了祸，若是你不能原谅我，我的悔恨感到歉，对你奄奄没用，我还可以怎样？你告诉我啊，你终于要放弃我，我不要，你不可以这样，我心碎的声音你听不懂吗？我错了，原谅我，我可以说100次、1000次、10000次对不起。我错在哪里？你要这样对待我？我错在哪里？告诉我啊，我可以改。我的错不可修补吗？让你很伤心吗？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为何不能回到以前？我抱歉，我闯了祸，若是你不能原谅我，我的悔恨感到歉，对你仍然没用，我还可以怎样？你告诉我啊，你终于要放弃我，我不要，你不可以这样，我心碎的声音你听不懂吗？我错了，原谅我，我可以说100次、1000次、10000次对不起，对不起。